美国的经济短期内是很难有大幅的起色了。那现在它唯一的一个法宝就是印钞票，哎，美国生产力没有增加，美国科技的发展没有一些突破性的这些影，可是美国的社会问题越来越严重，对，所以美国的经济看不到什么大的亮丽的前景了。那中国不同。中国大陆现在是所谓双引擎了，对，两个引擎，一个是外面的引擎，是内部市场的再扩大，要把中国的经济的这个火车头啊，那么把它内部的这个引擎哈，就是说内市场这个引擎啊再加大。那中国大陆的经济发展在过去很长一段时间是一直是对全球世界经济成长贡献最大的一个经济体，嗯，也就是说没有中国大陆这个经济的快速发展啊，整个世界啊的经济发展啊都会受到拖累。所以中国大陆现在扮经济在对全球经济扮演的角色就是如此，它本身经济的快速这个增长啊，那么就是带领全世界经济一起往前冲的。中国大陆的经济就是一个火车头，美国不是这个角色，美国一直在怎么样，美国在搞美元经济，天天在玩这些金融游戏，印钞票，然后呢用一种秩序，我搞这个经济秩序方式啊，在里面啊偷鸡摸狗，不像中国大陆是硬碰硬的哈，嗯，在这里实打实的，那么实打实的往前冲，而且让大家都获利。所以今天美国面临的中国的大陆不是只有军事的问题啊，你说中国大陆这个海军这个军舰跟下饺子一样，哇，001、002、003三个潜艇啊，三艘航空母舰马上就下来，美国看起来好像美国觉得哇好很大，其实美国它最难抗衡的中国大陆的一个部分就是中国大陆的广大的市场，嗯，而且不断在扩大的市场。美国这种经济体制的话，它政治要它的这个企业对美国的政治人物影响很大。美国的政府不管是谁，没有办法让它的国内的产业界忽视中国大陆的市场。这个市场不但是无法停止让它发展，而且它还在不断继续的成长扩大中。那所以这个美国这一场战争跟中国大陆讲会打得很吃力了。那也这个情况呢，我回过头来就看到，就是说前两天这个拜登又找这个普丁视讯高峰会，六月才谈过一次，六月的时候面对面两个人谈了4个小时，这一次视讯谈了2个小时，那么都是避免在谈。我觉得美国其实现在啊东西两条战线呢，嗯，基本上他已经撑不下去了，不能同时开两个战场，不能同时啊，是他势必要把他跟俄罗斯这场战线哈，把他的这些资源哈要往他抽出来，然后呢回过头来调到所谓的印太地区，他过去一直在来面临他的主要敌人，也就是大陆，可是呢问题就变成他跟俄罗斯谈这场戏哈，他又不能够露出马脚，因为他如果露出马脚要跟俄罗斯和解的话，那么他在欧盟的影响力会更低，嗯，他对于欧洲的控制力会更低，可是他今天要打一场所谓的拉帮结派的一起来对付大陆这场战，他很需要欧洲，他不能够失去欧洲站在他的左右两边，起码不是这个叫帮他助阵，也要某些政策上的配合。可是他今天跟俄罗斯和解以后，欧盟基本上不会信任他，欧盟也会自己去发展跟俄罗斯的关系。是另外一方面，你北约存在的价值还有什么？美国依靠俄罗斯这个被制造出来的威胁，相反过来可以控制欧盟，可以控制欧洲大部分的国家。那你今天自己都跟俄罗斯和解了以后，你在欧洲还有什么着力点？你说穿了，你还有什么存在价值？可他这场戏又必须要演。所以最后俄罗斯讲了两点讲得很清楚，谈的时候俄罗斯也看出来，他有两点，第一个，你美国要保证北约不会再通扩，我要透过你美国保证北约不再东扩，也就是说啊，乌克兰你别想再成为北约的一员，你就死了这条心。另外一个他说啊，也要
美国也要 保证，而且要有法律记录的保证，做什么呢？不会在俄罗斯的邻国布置部署攻击性的武器。所以普丁开的条件也很清楚，那拜登能不能吃下去？不行。可是拜登已经露出来一个最大的马脚，他对外公然宣称说，你如果俄罗斯打乌克兰的话，我只会采取经济制裁，就如此而已啊。所以这个部分其实他已经对俄罗斯做出极大的让步，可是我不觉得他这种说法的话，欧盟各国的领导人听不出来美国的意思。可是美国现在就面临两难，他要从欧洲撤退的话，那么他会失去欧洲跟他在一起来对抗大陆的这样子的一个存在的这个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基础，就是俄罗斯。他如果跟俄罗斯和解的话，欧洲就不听他的了。是，所以我觉得美国现在基本上的问题就是说，他的国力不足，可是他又要跟一个快速崛起的一个大国，那么大陆来做一个对抗哈。我不认为美国会有胜算。那可是这个中间，我们再回过头来哈，那么他在台海大对付大陆除了欧盟之外，他手上还有一张牌，就是台湾牌。那么台湾牌我觉得到目前为止美国人耍得非常如意。那么台湾是不是要继续让美国耍得这么如意呢？最后呢当做一个武器丢出去，那么这个就看台湾我们自己有没有那个智慧。那么要知道，不要在这种美国的这个全球纵横捭阖里面当了美国的工具，替美国人打工，最后呢还自己花钱，没有拿到工钱，还自己拿花了不少钱。我们去年大概花了100亿美金了，那么今年不晓得还要，明年不晓得还要花多少亿美金买一大堆美国送过来的一些武器。是，所以美国这一场战争，我觉得这些如意算盘我觉得在欧洲慢慢都踢到很多铁板，希望我们亚洲也会用实际的行动来制止美国这一场如意算盘。对啊，你看看这个乌克兰看看立陶宛那再来看看，如果台湾真的要走这一条路呢，你可能后果要自负。尤其讲到经贸这一块呢，美国就被说可能真的经济不行了。美国的11月的 CPI 比去年暴升了 6.8%40年最高啊，核心的 CPI 比去年同期增长了4.9%啊，30年最高。那中国大陆来看呢，11月的 CPI 比去年呢上涨了2.3%，已经是创了15个月的新高了哈。那另外呢，中国大陆这边呢也有一些财经的讯息要请问一下倩姐，包括了说呢，中国大陆人民银行说宣布全面降准1.2兆的人民币要释出来了，还有定向的降息哈，这样要向市场来挹注资金。另外呢，这个还要释出松绑房地产的调控讯息，全世界呢都在缩水，但中国大陆不太一样啊。我们先看那个中国大陆的数字，它就是表示呢，它要向市场释放流动性。那么这个流动性，因为它是定向的关系，所以就是对于特定的需要去让它能够继续增长的这些产业呢，去定向的释放的经济的水流。那么如果大家仔细看中国大陆最近所有的经济的论坛跟讨论和政策的话，基本上都是用一个很重要的字，稳。对，就是他们觉得明年有很多国外的这个大势还不可期，国内的所有的复苏以及整个体制的调整呢，都还有很多挑战，所以已经把明年的成长的部分已经降低了。所以明年如果能够把它稳住，能够稳中上行跟稳中那个继续做结构改革的话，大概就是一个比较务实而且比较好的目标。所以稳是他们现在所有的财政跟一般的产业政策中间最重要的一点。那我们回头来看中国大陆还是有一个很大的基期，还有它很大的一个制造基础，还有它很大的国内的内循环，可以在不受国际的情况之下呢求稳。而美国却相对的在很多地方呢有很多的挑战，像刚才嘉元讲的最大的这个 CPI 的增幅是39年最大或40年最大等等等等。此外呢，11月的失业率大家也是看到，你也填了这个 4.2% 这个 4.2% 呢，在1949年到现在
达到这个 4.2， 因为4是经济学上差不多的充分就业嘛，所以我们时常用4加减2% 来看它就业的情况。从1940年开始到现在只有20次达到了这个4左右，所以它是一个非常特殊的数字。可是当你从高点达到4的时候，接下来大家就担心它会不会继续往下掉，会不会掉到 3.5%。那个经济学家会认为它大概是一个最低的，假如说你低于这个呢，你经济就有一个熄火的危险、哦、所以他们现在不是在担心它的失业率高了，他反而是在担心呢经济的成长跟整个的动能重新的点火，如果是留在 4.2， 它会不会继续往下走，会不会到了一个更危险的 3.5%、啊、在1958年到现在呢有几次到了 3.5%， 我看了一个数字是说在887个月中间只有41个月是低于到 3.5 左右，可是每一次到了 3.5 都代表了经济某种程度的熄火，所以它最后的结果都是比较痛苦的。那么另外还有第三个数字我们要看美国的经过通膨的调整，因为本来它的通膨是还 很可以控制，后来通膨节节高涨，所以它经过通膨调整以后的实质薪资过去的11个月中间9个月是倒退的，也就人们手中所拿到的薪水袋越来越薄，你买的东西越来越贵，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呢，我们倒回来看美国的剩下的可以做的手法是什么？中间有一个最大的就是 1.9 兆的 BBB， 就是要通过的这个新的社会安全网。可是最近如果你看美国的国会的预算中心，他们的分析是，如果这个 BBB 没有真正确切的落日时间，就是他们有一个确切的时限的话，它变成一个长期的制度或者长期的支出的话呢，美国的预算赤字会增加3兆美元。那如果在一个已经很糟糕千疮百孔的经济上面再加上了3兆美元的长期的联邦负债的话，这个美国的经济要真正能够转危为安，重新回到跟全世界其他的国家有竞争力跟领导力的地位，恐怕是遥遥无期了。